的这个目标，当然现在呢不可同日而语了。我们看到呢跟听到呢接下来的这个由 Coldplay 他们在2000年非常经典的作品之一哦，这个目前呢你是说在乐团史上第一首在英美两国单曲排行榜当中都是夺冠的歌曲，就是Viva la Vida， 这个是我们在英文在西班牙当中哦，英文的这个直译的就是 Long Life， Long Live Life， 意思就是说生命万岁的意思。那当然这首歌在欧美地区其实呢已经大家非常熟悉的这个曲子了，也希望呢我们用这样的一个就是行进乐器队的一个诠释，带给大家不一样的这种风格还有音乐的响应。我们以掌声来欢迎红人国中。传承给你，但你呢嫁作人妇之后呢，那也要如你像我这样哦，就是说终老的那天，我们依你手上的织布呢的图腾在彩虹桥上的那一端来相会。
所以呢，我们要请大家一起呢，也不要忘记给孩子们他们今天在舞台上非常专注跟认真的这个表演呢，等一下都不要忘记给予这个热情的这个掌声跟鼓励哦。各位呢所来到的，就是在2022的南投灯会，我们在水舞广场这边正式新春特别演出。那当然，我相信今天在现场有很多都是我们南投在地的这个乡亲。如果说有外地来的朋友的话，我也特别请代表我们主办单位，欢迎大家呢来到我们灯会的现场。我们的灯会呢，几乎是目前全台湾来讲，我们集的展灯呢时间最长的。我们在就是1月29号那天，就是县长亲自点灯。就正式开始了，等于说我们在新春期间呢，提供给国人一个最好的那个旅游的最佳的一个场域。那并且呢，我们分成两个区域。各位呢，如果说您从这个我们的水舞广场，待会儿呢，如果还要这个继续逛逛我们灯区的话，您可以到我们主灯区那边，有非常多精彩的这种不同的一个灯的一个设计。那今年度呢，我们的整个诚意啊，真的是可以说是县长加码再加码。包含了无人机的这个水陆空，就是不同的空域的这样的一个展演，然后呢从白天到晚上，你都应该可以看到不同精彩的呈现。在我们这个水舞广场呢，一连邀请到了好几个在我们台湾呢可以说是数一数二的团队，包括说像今天呢，我们就邀请到了台北爵士大乐队，这也是我们在过去南投灯会呢比较少见到的一种爵士的风格。再来，我们下个礼拜这个礼拜我一直觉得感觉过一个礼拜的感觉，这个礼拜六呢19号就会有朱宗庆打击乐团，然后我们在上个礼拜六礼拜天呢也邀请了这个陈雷跟 Pink Fun 哈。这个不同世代的需求，我们通通都照顾到了。那当然了，我想在闭幕的那一天，就是20号，也请大家不要忘记跟我们一起来共同肯定今年南投县呢我们在灯会的一个精彩的一个展出。好，那我想呢，已经准备就绪了。我们现在呢就来欣赏红人国中带来最后的压轴《织布孩子》，掌声欢迎。Nothing。Ia bersehingga gaya tak mengelak seminan sedau beboni mesejeru tak hapa untuk dia
场呢，我们看到了这个红人国中，哇，非常的仪式性，我们掌声鼓励一下。好，再次谢谢红人国中今天乐器队一整个非常精彩的演出，可以说是诚意十足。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2022南投灯会呢，在水舞广场。